今天天团要推荐给大家一家号称温哥华性价比最高的平价版咪咕日韩寿司店。今天我们来到的是位于 Burnaby 这家的 Green Leaf， 那一定要来一份蟹肉鸭寿司，鸭寿司又称鸭香寿司，上层是经过炙烧的一层珍宝蟹肉，接下来是海鲜控喜欢的海胆意面，海胆分量超足，上面还透着水润的光泽，一看就知道很新鲜。吃过日式蛋包饭，但龙卷风造型的你有试过吗？果然来势汹汹，香气阵阵，用筷子把它划开，里面是由蘑菇、芹菜、玉米粒翻炒的米饭，令人垂涎欲滴的滑蛋与浓郁的酱汁完美结合。嚼起海胆面筋道的意面，浸泡了爽口的清汤，新鲜的海胆味道轻盈，口感层次丰富。天啊，这实在也太好吃了吧！好啦，吃饱喝足，最后我们要脆丁可拉买单啦！